最近季节在转换，你家的小朋友是不是又开始打喷嚏、流鼻水、咳嗽了呢？小心，如果你忽略这几件事情，会让小朋友的免疫力降低哦。第一件事情就是要早睡觉，睡得好，小朋友的免疫力才会好。所以呢，尽量让小朋友在9点左右就要上床睡觉了。如果是小孩，一天要睡满10个小时；那国小的小朋友呢，一天要睡满9个小时哦。那第二点呢是要避风，很多父母会觉得小朋友比较怕热，所以在睡觉的时候会让冷气还有电风扇直接开着对着小朋友吹。但其实这件事情会很容易让风邪趁虚而入，让小朋友很容易感冒。所以第三点就是要记得穿袜子。如果你家的小朋友也跟我的儿子一样，是属于比较容易手脚冰冷，或者是说他平常有点感冒症状的时候呢，会容易流轻轻的鼻水，本身比较容易出汗，这类的小朋友呢，就属于表虚的体质，就是体表的防御力会比较弱。吹到风或是受寒的话，就会很容易感冒。那时常穿一层袜子其实可以让他保持手脚的温暖，让风寒比较不容易入侵哦。第4点呢，就是要让小朋友尽量每天可以规律的排便。如果你家的小孩也是容易便秘胀气的话，你可能会发现他每次感冒都是没什么症状就直接发高烧，或者是说只要感冒的时候就很容易喉咙发炎、扁桃腺整个肿起来。其实这些症状呢，都会跟他平常没有按时排便有关系哦。如果你也喜欢今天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开小铃铛，分享给更多的父母。